两边都停哈，两边都停。你看你焊到后边啊，你侧下看一下，侧下看一下，你看你焊的成型啊。啊，后边老是有疙瘩，你看看，你这老是有疙瘩。我一直在教给你，我说你一定要看着后面，看绒石的后面。看这下边。对，看这里，看绒石的下边，知道吧？你不能光看前面，你看前面有什么用？拿根焊丝，拿根焊条来，啊，拿根焊条来，我给你指一下啊。你看吧，你始终是光知道往前看，光往前看，不看后面，是吧？后边高了低了你都不管。我一直跟你说，你一定要看着这是绒池，是吗？这个地方是绒池，就是你电弧烧的这个地方是绒池。绒池的下沿就是咱们焊到的高度。往前走的同时要用余光来看看后面的高低，知道吧？你不能说哎，走着走着突然不动了，在这一个就是个原地烧起来了，不往前走了它就高了，知道吧？或者是那么你有时候一下子跑老远，一下子一糊一下带这么远，一下带这么远，它后边就低了。所以说，观察着绒池，看绒池的两侧和下沿，看绒池的下沿、后沿，主要是看这三个地方，知道吧？你不能光看前面，我一直在跟你说，让你揪着看着后边的，看着后边的，看着两边。我不知道你看哪里，你光往前看，你不看后面能行吗？你看那个样子。看两边，你后边你没看，是不是？你光看前面，你不看后边能行吗？啊，后面高了坠楼了你也不知道，所以说你学的慢就在这里。你要不用心啊，你在这里还想学一辈子，是的。你不用心，你这个学一辈子，学10000年也学不出来。所以说要用心。我跟你讲的时候啊，你一定要想一想。我跟你说的，我跟你说这个地方不对，那个地方不对，是吧？我让你改正，你得改正才行。我让你跟你说，哎，我让你看后面，你一定要看后面，知道吧？焊着的绒石啊，它这个电弧在摆的时候，它会有停的时候，在哪里停？就在两边停。在两边停的时候，你就用看两边的同时啊，用咱的余光去看后面，知道吧？不能光往前跑，你光着急的往前走，两边也不停，或者两边停的时间少，知道吧？那也不行啊，一定要顾着，不能讲话了，不能砖头不固定，知道吧？就那个意思，知道吧？不能光看前面不看后面，你要那样的话，你再学10000年你也学不出来，是不是？咱们这个焊是一直在研究啊，边练边想，边想边研究边焊，边练边研究，边练边研究，是这样的。然后焊完了以后，焊上一段，你就把药坯子给敲了，敲掉以后，咱看后面是高是低啊，是不是？咱看咱这一段焊的是好是坏，再及时的总结啊，那样才能进步，知道吧？好了。